那下一只表，我们开箱，我们是要开箱这个 Delta T， 来自香港的另外一个品牌 Delta T。那 Delta T 呢，本身是一个很年轻的香港品牌，他们两个创办人都是有在做健身的哦，他们都是一个非常这个肌肉线条很粗犷的男生哦。那这两位呢，他在上个在十月份，就是9月30跟10月号来台湾哦，那他有带来他们得奖的作品。那这次我介绍是他们的潜水表，他们得奖的是 NBS 1000米的。那今天介绍的这一只呢，则是他们的五米。五米它的一个表径44哈，然后用的是 Seiko NH35 的机型。那这个机型大家都很这个，请问昨天有月球漫步吗？我找不到重播，昨天没有叫月球漫步，今天才有，今天才有包月球漫步。那接下来呢，我们来细部看一下这只表。可以看得到呢，它本身呢，它是作为一个三明治的一个面盘。它这只表它有三种面盘，一个是这个加州三明治面盘，一个是数字的三明治面盘，还有一个是像劳力士那种所谓的刻度式的面盘。然后这只表呢，它本身还有一个很不错，它的外框你可以仔细看它的这个外框是可旋转，然后它的外框的刻度是做一个弧度的显示。我们看到它的外框的这个刻度，它其实是有一个弧度的，它不是直直，它就是有点类似这种漩涡形状向外扩散的感觉外框。然后这外框当然是单向旋转啊，跟每个潜水表都很类似哦。那龙头呢也是做这护件，也是非常的粗犷。那这只表有一个很大的特色，是它配了三条表带。那我顺便去拿箱子过来给大家开箱一下。Delta T 它本身呢，它都是一个全部都是用所谓潜水盒盒装的一个箱子。它的外盒就长这样 ，Delta T 一个潜水的盒子。打开里面就可以看得到，它其实里面附的有三条表带。它原来方面放的，等一下拿出来给大家看是胶带，还有一条我刚才的尼龙带，就是魔鬼毡尼龙带，还有一条是这个求生带。刚才我那只表上面放的是尼龙带嘛，那这只就是它的胶带，做胶带的。然后 Delta T 的表全部都是做快拆表结。这个不是。它大部分的表都是做所谓的快拆式的表带，可以让我们赶快拆。这只是没有做快拆，所以它这一只它有附了一个工具，因为这只它没有做快拆，所以它这只它有附了一个工具给大家。讲错了，这只是附工具的，它没有附快拆的一个表带。但它其他的款式，飞行表款式跟 NBS 都是做快拆的。那可以看得到，这是一条这个求生绳的表带，就人人称之的编织带。这个一般来说，这个求生绳又称伞兵绳，它本身可以耐120公斤的重量。然后这个上面呢，它又有一个放大镜，不是放大镜，讲错，指南针。所以在野外的时候可以有指南针。里面呢，这个是美棒，这个东西叫美棒，这是小刀。小刀刮美棒就可以刮出火花，所以来可以做生火。所以基本上它这条线是三用。第一个，求生绳可以拿来绑东西，可以拿120公斤，第二个有指南针，第三个还有小刀，小刀可以割美棒。哦对，还有一个东西哦，忘了跟大家介绍一下，还有个哨子，哨子在这里，吹一下好了啦。吹不出来。听到声音吗？好像蛮大声的。有哨子哦，吹太大声了，耳朵有点耳鸣。刚才真的是吹得很大声了，耳朵有点痛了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家都觉得很有耳鸣。那这一只呢，就是我刚才讲的哈，这一只的表面就是三明治面盘的数字面，三明治面盘的数字面盘，三明治面盘的数字面。
它有加州面、三明治数字面，还有所谓的刻度面盘，金属刻度的面盘。那针对 Delta T，大家有没有什么样子想问的呢？这一组五米呢，它的价钱我记得好像是450块美金吧，450块美金哦。那我觉得算是还不错啦，因为 Delta T 它本身它都有附三条表带，然后用日本的机芯哦。那我是觉得 finish 也还不错哦。然后那个外圈是有 pattern，就是我刚才讲的那个放射弧度的外圈，基本上它是有专利的，有专利的哦。之前不是有该品牌的抽奖吗？结果出来了吗？不是这个牌子，是 MWG。那 MWG 的预计在月底要抽，因为还有一两个表演还没看完啊、哦。夜光还不错哦，夜光它的夜光因为三明治面盘，所以夜光还不错哦。下一次有机会再实拍给大家看，哦、它夜光其实还不错，照一下好了啦。我先把它让一下夜光，你们看一下哈。哦有看到吗？这可能要关灯才看得到，但是可以看得到，它其实已经有亮了。哦，这个夜光还算还可以。如果把整个灯都关掉的时候，其实夜光就还蛮强的。哦，那针对这五米有没有什么问题？没有的话，我们就到下一只表了啊。